斯特斯。啊，这么湿啊？是哪里湿？你是一语双关啊？失恋啊，失恋。哦，失恋的时候，吓死了。哎呀，十七年这样的。17年，结束了，结束啊！哎，那17年要有社会责任了，对呀，要负法律责任。十七年，那你们几岁才？全民猜歌大挑战，流眼泪，失恋 KTV 啦。珍珠，越哭越像苦命书。哎呦，苦命书！各位爱情的卤蛇们，卤蛇，不要一个人呢独自躲在棉被里面暗自的啜泣，因为在座的各位都是卤蛇，你们可以互相取暖，一起猜歌。在这边也要提醒各位观众朋友，你们也可以在进广告前扫描 QR Code， 一起来答题抢奖金。哇，厉害了！赶快要来欢迎今天十位我们的参赛者，讲真心话，在爱情的面前，我们谁不卑微？哦，对不对？是是是，来来，先介绍。哎，倪萱有失恋过吗？长这么漂亮，对啊，怎么可能？都是让别人失恋。哪有？我就是失恋的那一个，没有，我太恋爱脑了。恋爱脑，小优，对不对？失恋是必然的。来，什么？失恋的日常真的很长，就是在失恋，要不然就在失恋的路上。因为遇到很多，你客气了吧，小优？他怎么了？小优那个异性朋友才是多。小优的行情那不是开玩笑，但是你的个性是活泼的，对呀。面对失恋只是气一气，然后就过了。来来，木星木星啊，我吗？大失特失啊，这么失啊？你是哪里失？你是一语双关啊？失恋啊，失恋。哦，失恋的时候，吓死了。哎呀，十七年这样的，对，爱情长跑，十七年结束了，结束啊！哎，那十七年要有社会责任了，对呀，要负法律责任。十七年，那你们几岁在一起啊？二十几吧，二十五六，哎，二十，我有点忘记了。大学，我哪有奔四啊？不是说十七六年，对，我36岁，对，我快奔四，差不多了，对对对，哇哇，六年，哎，来，拉拉队女神，新北国王这一次能够拿下联盟总冠军，就是靠的就是他，他，哎，不是他说 ，Amber， 来，拉拉队要跳一下，跳一下，哎，拉拉队 ，1 2 3 1 2 3 嘿，哦，有哎，有没有看到？是林书豪，原来是靠他，靠他，靠他，对，他是队长哎，在球场上面呢，哇，很多真的是看啦啦队，是啊 ，Amber， 我们记住你了哦，来最近新闻有那有新闻版面呢，比较悲伤的是我们那个台艺大的学妹呢，对啊，结果哎，这个速结速离，对不对？啊，对，好像结婚也没多久，3-4年，是四年了，哇，3年多4年，小朋友2岁半，怎么会那么悲伤呢？这个，就不合啦，不合哦，对，我给拿，我给拿哈，希望一切都好，对，一切都好，过了就好，对，过了就好，啊，给木星宣传一下。就为你写了一首 RMB， 还有陷阱肥，然后这一首歌就是比较是属于情歌这样，然后就写这个感情的一些心路历程，然后另一首呢陷阱肥就是不改我一如既往的搞怪风格，对，哦，人家是陷阱妹，对，陷阱肥，好好加油，好吧。